Hello， 大家好呀，我是 Plus Agency 的莎莎。是的，今天又是一个好天气，晴空万里。那这种好天气，我们通常就是应该出来看看房，散散步，跟朋友们聊聊天，是不是呀？土澳就是节奏很慢，很适合这种休闲的生活。今天呢，咱们看的这套房是一个复式的大两房。我现在呀是站在这套房的楼上，也就是我们的二楼。大家感受一下这个卧室的采光，躺在这里可真是舒服。冬天的时候晒着太阳，暖洋洋的。然后我带大家来走一走，就是楼上这个客厅。这个客厅是让我觉得最最实用的地方。想象一下哦，如果我们在这里放一个投影，放一个沙发，再泡杯茶，我会觉得很惬意的。这个空间和面积可真是用心的，非常实用哦。这片啊，就是属于自己的私人小空间，整个一层都是你的。那我们现在呢，跟我一起去楼下看一看。这种公寓啊，住起来，不知道你有没有想过 townhouse 呢？是不是很像 townhouse 的感觉？如果你是这么想的话，那咱们真的是想到一起了。现在我就站在楼下了。这边是有独立的中岛台，楼下的空间同样是非常的通透与宽敞。这个卧室的面积也不小，是三扇门的衣柜。整整有接近7米的挑高，这个住起来可真是非常的欢畅啊。如果你再养一只小猫，那可真的是太惬意了。好吧，今天暂时就看到这里，改天的话和我一起约来看看现房，现房一定会比我的视频更惊艳的。那咱们下次见，拜拜。